想拆開膠鐵的我，獨佔天清氣朗。離路上邊走邊數數腳印，竟發現某些裂痕，令到愛心學會修補再恨，幾把聲音軟禁。一個人原來都可以盡興，罷了人卻話我多高興。沉默響聲聽到月光呼應，繼而平靜到訪這一人之境。原來也很高興，渡過苦寒無火山丘之嶺，乾一罐的汽水，呼出嘆息快樂難說明，自己一個做證。歡迎大家 follow 下 IG 或者 Bilibili 嘅 QR Code，多多支持。